这是荒野真人秀的天花板，凶险诡谲的密室逃脱，神出鬼没的丧尸群，甚至还有传说中的病毒实验室，稍不留神就会成为尸坑中的一份子。电视台举办了一场耗资巨大的真人秀节目，14名来自各行各业的参赛者将在荒无人烟的山区生存一个月。这里没有网络信号，也没有资源补给，各凭本事存活到最后的冠军将获得100万欧元的奖励。节目组十分贴心的替选手准备了一口铜锣，如果中途有人想要放弃，只要敲击三下便会有直升机前来接他回家。生存挑战的第一天，主持人组织了一场小小的竞技比赛，众人算是对彼此有了大概的了解。随后他们便被分成两组，分别在两间废弃的木屋中休息一晚。在无死角摄像头的注视下，每个人都将自己最好的一面展示出来，时不时跑过来关心一下在之前比赛中受伤的选手苏伦。明天将正式开启野外生存模式，众人在紧张又期待中度过了一夜。第二天一大早，选手们被嘹亮的敲锣声吵醒，原来是昨天受伤的苏伦实在受不了腿上的疼痛，决定提前退出比赛。可让大家意外的是，十几分钟过去了，他们没有看到任何节目组人员，就别说昨天承诺的救援直升机了。光头大汉不信邪的敲了敲，可惜结果仍然一样，眼看午饭时间就要到了。众人越想越觉得不对劲，怎么主持人和摄像师一个都没来？他们还要继续比赛吗？有人猜测这有可能是节目组设下的考验，其实生存游戏已经开始了。网红博主一步感觉自己被无情戏耍了，决定带受伤的苏伦去大本营找节目组理论。热心男子杰森主动凑上来，他诚心想要送苏伦去节目组疗伤，剩下的其余选手只能先行回到居住地等待消息。大约走了几公里的山路，杰森三人总算抵达节目组的大本营。可让他们意外的是，这里居然也是空无一人，四周到处都是来不及收拾的生活垃圾。伊布心中疑惑，节目组成员起码得有40人以上，怎么说消失就消失了？细心的杰森发现旁边的草地上居然残留着血迹，心中顿时生出不好的预感。伊布想去更远的地方找找，脚下一个踉跄，不小心跌入深坑中，彻骨的寒意顿时涌遍全身。原来在他眼前居然躺着几十具血肉模糊的尸体。当他好不容易爬出尸坑，只见一名工作人员四肢僵硬的走来，可很快便被一枪击毙。伊布三人吓得魂飞魄散，快速朝着丛林深处跑去。虽然枪声没再响起，可他们总感觉身后有人跟着自己。伊布觉得带着受伤的苏伦，大家迟早都得完蛋，随即便独自转身跑开了。看着苏伦哀求的目光，好心的杰森没有抛弃队友，而是将他带到一处洞口附近，叮嘱苏伦躲在洞里等敌人离开，这是最有效稳妥的办法。而他自己则趴在不远处的丛林中，两人待在原地，足足等了半个小时，并未发现有人前来搜寻。杰森立刻跑回去，将苏伦拖出洞口。看样子凶手应该是去追踪伊布了。果不其然，当伊布感觉自己摆脱了敌人追击时，忽然被股巨力拖了下去。没过多久，杰森带着苏伦回到了居住地。当他说出工作人员全部遇害时，大多数人都觉得不可能，会不会是节目组伪造的假象？苏伦气得破口大骂，杰森也很无语。如果实在不信，你们可以亲自去看看。红帽帅小伙米克当即表示要去一探究竟，可两人还没走出去多远，丛林中突然窜出几名持枪劫匪。杰森一边躲着子弹，一边急速狂奔，很快便被一个陡坡挡住去路。此时他们根本来不及考虑，直接纵身一跃滚了下去。山坡底部是条清澈的河流，所幸那些劫匪并没有跟下来，可杰森却丝毫高兴不起来。对方的目标很有可能是选手所在的居住地。果不其然，正在等待消息的众人忽然看到一名持枪大汉冲了进来，跟在他身后的还有之前被抓的网红伊布。对方显然都是这个自私男带过来的，所有参赛选手缩在角落噤若寒蝉。这群劫匪就像茹毛饮血的野人，只见其中的年轻人直接扯出颜值最高的白发女莉亚，准备在众人面前好好娱乐一番。其他人敢怒不敢言，默默将眼神飘向别处。可当莉亚露出背后的纹身时，年长的劫匪忽然愣了愣。莉亚警告对方，这个纹身来自那个地方。老头子的眼神有些慌乱，警告小年轻不要乱来，想要娱乐机会还有的是。莉亚就这样莫名其妙地躲过一劫。当夜幕降临，三名劫匪再次将所有人聚在一起，他们想到一个恶趣味节目，那就是让参赛选手自己选出一个幸运儿来服侍劫匪。众人阴沉着脸没有说话，甚至还看了一眼摄像头。这些劫匪难道真的天不怕地不怕吗？其中一人更是跃众而出，认为这是节目组在故弄玄虚。可他的话音刚落，下一秒便直接中枪死亡。这下众人总算反应过来，自己是真正遇上劫匪了。老头一把揪出躲在后面的苏伦，逼迫他在五秒内选出幸运儿。随着倒计时结束，苏伦脸色煞白，果断选择距离最近的丽娜。这个女人顿时吓傻了，全身忍不住的微微发颤，想不到老头比那年轻人还会玩，居然用洁白的鹿角禁锢住丽娜的身躯。随后便在众目睽睽之下开始动作，伴随着丽娜凄惨的叫声，参赛选手满脸怒意，却没有一个人敢站出来阻止。也不知过了多久，老头将奄奄一息的丽娜拉到屋外，打算用雨水冲刷干净后继续。黑暗中突然冲出两道人影，分别击倒了两位劫匪，两人正是外出寻找尸坑的杰森和米克。屋内仅剩的年轻劫匪察觉出了不对劲，
莉亚抓住机会，直接一个飞扑跳到杰的背上，可惜很快就被对方挣脱。好在光头大汉及时前来支援，和莉亚配合瞬间将人干翻。一众参赛选手齐齐松了口气，他们总算获救了。可惜外面的两名劫匪，一个没了呼吸，另一个却不知所踪。唯独屋内的年轻劫匪还活着。所有人都意识到，这不再是什么生存节目了，而是一场血淋淋的杀人游戏。杰森冲上前将年轻劫匪拍醒，询问节目组的工作人员：“都是你们杀死的吗？”年轻劫匪狂笑着反问：“你们知道这是什么地方吗？”饱受摧残的丽娜眼中燃烧着怒火，拿起地上的鹿角用力捅进劫匪的胸膛。杰森还想追问更多信息，可劫匪在断气之前只来得及说了句：“你们全部都会死。”众人心头齐齐一沉，在忐忑不安中度过一夜后，光头带人将两具劫匪尸体埋了起来，而另一组则由杰森带队准备再回工作组营地探查一番。可让人无比意外的是，昨天堆满尸体的深坑如今却是空空如也。那些尸体难道自己离开了？其他人笑了笑，觉得杰森一定是在糊弄大家，可他却细心的察觉到周边残留着不少干涸血迹，确信这里一定发生了什么意外。其他人没再理会这茬，开始分散开来搜索有用物资。莉亚故意避开众人，悄悄打开一台电脑，看到其中的组织者名单后竟然露出诡异笑容，随后拿出藏在项链中的 U 盘开始拷贝电脑数据，显然他来参加比赛是别有目的。当他完成任务喜滋滋的转过头时，猛然发现身旁多了一只咬着断臂的野狼。莉亚慌而不乱，脸上的表情逐渐变得狰狞，反倒吓得野狼丢掉了口粮，他的眼神依然锐利，伸手缓缓拿起桌上的喷雾器，在野狼即将冲上来时用打火机点燃了喷射的气体，熊熊烈火很快便将野狼吓退。几人集合时发现那名白发老者不见了，听到森林中时不时传来野狼的咆哮声，他们决定先把物资带回营地再说，却不想白发老者见机不妙，抛下伙伴提前跑回了营地。杰森几人顿时一阵无语，现在不是争论这个的时候，眼下最重要的就是决定接下来的行动。昨天有个劫匪逃走了，很有可能带人回来寻仇，眼下只有3把老式步枪和为数不多的弹药，众人决定先行离开这里，只要顺着河流一直走下去，很有可能遇到附近的住户。就在这时，受伤的苏伦一拐一瘸地跑了过来，众人顿时想到一件麻烦事，如果带着拖油瓶苏伦必将影响整个行进的速度。最终经过举手表决，他们做了一个艰难的决定，那就是让苏伦独自待在居住地等待救援。苏伦吓得瑟瑟发抖，于是就这样，一众参赛者抛下曾经的伙伴，齐齐朝着河边走去。昨夜遭受巨大打击的丽娜突然转过身来，表示自己要留下来，接着又有3人出声响应，其中就有热心男子杰森，他觉得这些人抛下队友太不人道，迟早都会遭受报应。果不其然，当留下来的杰森几人在温暖的木屋中享乐时，不得不在野外露宿的其他队员突然被一群穷凶极恶的野狼惊醒，他们打算用火把将其吓退，可惜丝毫作用都没有。还好光头大汉及时开枪，这才堪堪吓退了狼群。惊心胆颤的度过一夜后，众人继续沿着河流赶路，经过一处独木桥时，意外再次发生，两名选手为了救助脚底打滑的同伴，自己却不小心跌入水中，湍流的河水带着两人急速而下，光头男在翻滚过程中头部撞上岩石，不幸晕了过去，好在下游的水流逐渐平缓，两人依靠障碍物稳住了身形，同伴连忙将光头抬上岸，一通治疗总算将人救了回来。直到此时，众人才发现岸边的树桩上蹲着一位表情冷漠的小女孩，虽然对方给人的感觉怪怪的，可大家还是不自觉地跟在她的身后。半个小时之后，他们便来到一处人类村庄，众人忍不住暗自欣喜，这下总算是获救了。谁知下一刻，小女孩猛地在吊桥上跳了起来，选手们有些摸不清头脑，只能一边骂娘一边跟着小女孩走进村庄内部。这里的村民看上去非常友善，碰到众人都会主动打声招呼。没过多久，小女孩领着他们见到了白头发的老村长，这个老头表现得极为好客，盛情邀请他们先去蒸个桑拿。光头大汉饿得不行，表示想要先吃一些东西，老村长毫不犹豫地拒绝了，他说只有蒸完桑拿让身体变得白白净净才能享用餐桌上的美食。虽然听起来有些不舒服，可大家还是顺从了老村长的邀请，美美地享受完桑拿后，除去污垢的众人聚集在餐桌旁，老村长特意为大家准备了一大盆烤面包，众人心中难免有些失望，可惜肚子不争气实在饿得难受，不知不觉间就将一盆烤面包消灭干净。光头有些意犹未尽，如果来些肉食就更好了，老村长意味深长地表示别着急，很快就会有了。话音刚落，众人只感觉脑袋一阵晕眩，纷纷趴在桌上失去意识，这群倒霉蛋就这样成了砧板上的鱼肉。当他们再次醒来时，发现自己居然身处一个巨大的深井中，老头为其不由的苦笑，原来他们才是村长口中的肉食。米哥万分不甘的狂喊救命，可在这个与世隔绝的食人村落中，又有谁会救他们出来呢？众人不想放弃生的希望，试图以叠罗汉的形式逃离，可惜洞口距离底部太高，连续数次均以失败告终。来历神秘的莉亚告诫众人，眼下最重要的就是保存体力。女网红萨莎实在受不了了，对着洞口大声喊道，自己是位知名的大明星，只要肯放她出去，任何条件都能答应。不料洞口很快有人回应，只允许萨莎一个人上来，
随即一个绳梯缓缓降落，萨莎保证会不惜代价赎回众人，接着便顺着绳梯爬了上去。可惜整整一天过去了，洞口没再传来任何动静，众人的眼神逐渐变得绝望。莉亚无意间在地上刨出一条肥硕的蚯蚓，只见他沾了口唾沫，随后便毫不犹豫地塞进口中。其他选手则没有那么幸运了，只能忍住饥饿强撑下去。第二天清晨，村长带着村民用绳子放下一个铁锅，看清里面的物品后，光头大汉高兴得快要哭了，里面居然是满满一锅红烧肉，可嵌在肉里的铁环和黄色头发又让众人远远躲开，因为这些都是女博主萨莎身上的东西。光头大汉却视若无睹，嘴中嚼着肉块并肯定地表示，这些就是猪肉。原本就差点崩溃的米克怒意上涌，你能不能保留一些底线？随后便用铁锅猛地砸了过去，光头吃下两记暴击，身体不停抽搐，估计离死不远了。也许只有身处绝境，才能真正认识到人性的可怕。与之相反的是，曾经遭受劫匪侵犯的善良女孩丽娜，此时已经原谅了将自己推入火坑的苏伦，这可不是一般人能够做到的。丽娜从小生长在教会家庭，从来没和其他男人接触过，她要把自己最宝贵的东西留给未来的丈夫，不料却被三个歹徒无情地夺走，精神和肉体的双重打击让丽娜逐渐处于崩溃边缘。这天夜里，睡在窗边的丽娜感觉月光下有人在冷冷地盯着自己，仔细一看，正是那位被她用鹿角捅死的年轻劫匪。自从那天起，那个恶魔般的身影不断出现，无论是黑夜白昼还是屋内野外，她总能看到那个男人用眼神怨毒地盯着自己。丽娜彻底崩溃了，她确认那个男人是来找自己复仇的，于是四处寻找防身的武器。同伴看在眼里，心中满是担忧，为了证明这些都是他的幻觉，打算带着丽娜亲眼看看埋葬劫匪的地方。可当抵达目的地时，丽娜当场就被吓晕了过去，因为歹徒的尸体居然不翼而飞，众人只感觉背后凉飕飕的，难道劫匪真的复活了不成？第二天几人出去寻找食物时，丽娜再次见到那个恐怖身影，谁知对方不知何时已经来到身旁，在极度恐惧之下，她不停向壁炉扔着煤油灯，企图与恶魔同归于尽。没过多久，这间木屋便燃起熊熊烈火。当同伴收集完食物归来时，木屋已经烧得只剩下框架，心地善良又命运多舛的丽娜早已葬身火海之中，唯一的居住地被烧毁，杰森等人只能跑去剧组的营地中休息。当天夜里，站岗的杰森忽然看到黑暗中跑出来一个人影，正是节目组的主持人。此时的他像是受到巨大刺激，大喊着带我离开。而另一边被困在深井中的选手已经连续两天无人问津了，就当他们陷入绝望时，上方居然有人放下了绳梯，众人迫不及待地爬出井口，发现来者居然是杰森几人，其中还有节目组的主持人。原来杰森昨晚听从了主持人的建议，带着他离开大本营，顺着痕迹来到了这处小山村。可让众人疑惑的是，所有村民居然全部消失，就连当初认为被做成食物的萨莎都活着，只是被迷晕困在了房间中。难道之前铁锅里装的真是猪肉？可当莉亚和米奇来到后院时，发现砧板上散落着零碎的尸骸，萨莎说自己醒来后肚脐上的饰品不翼而飞，难道村民伪造的那锅人肉是为了让大家情绪崩溃自相残杀？可他们又为何突然消失了呢？这时候主持人心有余悸地跑过来，表示自己拍到了可怕的东西。节目开始的前天夜里，他和同伴去野外游玩，回到营地时发现同事全都趴在地上一动不动，起初他还以为大家是在恶作剧，却不料那些人竟然缓缓站起身，如同丧尸一般朝两人靠拢过来。莉亚忍不住笑出声，节目组能不能再加一点，连丧尸都被你们搞出来了。可在下一刻，黑暗处响起密集的枪声，所有工作人员都被当场射杀，主持人躺在地上装死才逃过一劫，这也解释了第二天醒来时选手们为何没有看到工作人员的原因。众人对这种说法将信将疑，老头维奇却一口咬定这是节目组故意设计的一场骗局，只是为了让节目更加刺激，可惜却害苦了身在其中的选手们。为了验证心中想法，维奇煽动众人将主持人绑了起来，只要这个男人快不行了，自然会有其他工作人员出现。主持人气得肺都要炸了，选手们则聚在小屋内商量对策。杰森告诉众人，那两具劫匪的尸体确实不见了，米克觉得很有可能是被野狼叼走了，可看视频中的记录又不像是故意摆拍出来的，难道附近真有传说中的丧尸？讨论半天得不出结论，男人们只好先去外面将光头大汉的尸体埋了。杀人凶手米奇虽然心中愧疚，但他并不感到后悔。可当众人返回时，发现绑在树上的主持人居然不见了，查看地上的痕迹像是被人强行拖走的。杰森立刻带人前去搜索，在河流旁的草堆中，他们发现了主持人被撕成碎片的残骸，这下众人彻底慌了，难道又是节目组搞出来的恶作剧？可这成本也太高了吧，甚至有人猜测是其他选手为了获得比赛奖金故意吓退竞争对手。种种负面情绪不断蔓延，有人害怕，有人愤怒，场间瞬间混乱起来。杰森果断开枪镇住全场，现在可不是内讧的时候。可就在这时，有人看到河岸对面出现一群诡异身影，他们的四肢僵硬，面色惨白，即使朝对岸扔石头，对方也没任何回应，直到对方渡河而来，众人才后知后觉，这些真是嗜血残暴的丧尸。一无所避之下，他们只好躲进最近的木屋中。男博主一步慢了半拍，瞬间消失在丧尸潮中。
持续不断的敲击声如同重鼓般敲击在众人心房。突然外面传来喊话声，让他们赶紧趴下，大家本能的照做。接着下一刻，密集的子弹射倒所有丧尸，可紧随其后的烟雾弹也让众人失去了意识。只见木屋大门被推开，一队全副武装的士兵冲了进来。当参赛选手梅丽从昏迷中醒来时，发现其他同伴已经离开床位。他迷惑地打量四周，看到隔壁房间有个光头大汉正在面无表情地撞击玻璃窗。梅丽没有多想，顺着出口走出房间，过道两边关押着许多猴子。就在这时，一位军官走了过来，请他去跟同伴会合。原来这里是一处秘密研究中心。当梅丽走进一间房间，发现其他同伴正在餐桌旁享受美食。最高指挥官光头上校见人到齐了，开始替大家解开心中疑惑。这处秘密基地专门从事病毒研发，前不久有位科学家给猴子注入新发现的病毒，没过多久猴子便失去生命体征。可当他碰触到尸体时，那只猴子竟然活了过来。出于安全起见，实验室释放出有毒气体消灭病毒，并将稀释后的气体排放到空气中。谁知病毒具有极高的抗性，居然随着气流扩散到周边好几公里的范围。而那天恰好就是节目组到来的日子，结果所有工作人员全部中招，成为了没有思想的行尸走肉。为了阻止病毒的进一步扩散，研究基地只能下令击杀所有感染者。接下来发生的事情正如主持人拍到的那样，随着病毒气体逐渐扩散，食人村庄的居民也在不久后发生尸变。这也解释了他们为什么突然消失的原因。众人心中还是有些不解，为什么咱们没事？可光头上校忽然话锋一转，对着女明星萨莎说道，基地中有不少人是你的粉丝，希望跟你合影留念。萨莎自然点头应允，而其他人则跟着上校参观了整个基地。玻璃房中的光头丧尸正是那位被猴子咬中的科学家，虽然他已经脑死亡，可依然会遵循本能不停寻找弱势补充能量。这时候有人提出想要打电话给家人，上校却告诉他们这个研究所处于完全保密状态，禁止跟外界取得联系。众人只好无奈地回到房间休息，却看到前去拍照的萨莎竟然昏迷在一间封闭玻璃房内。光头上校这才道出实情，萨莎的血液里发现了生化病毒，之前拍照只是为了哄骗他乖乖进入隔离房间，而其他人也在昏迷时抽取过血液，正在安排实验人员逐一检查，大约一个小时后就会出结果。众人听完后心中暗惊，梅丽更是担忧地询问，你们打算怎么处理萨莎？上校没有隐瞒，他们准备明天集体撤离，而感染的人则留在封闭的基地里死去，这是阻止病毒传播的唯一办法。即将分别时，上校还不忘善意提醒，趁机写封遗书以备不时之需吧。看着隔离室内昏迷的萨莎，所有人都担心自己是否会步入他的后尘，绝望的情绪逐渐蔓延，之前有过节的队友甚至开始互相动手。就在这时，嘹亮的广播声响起，检测结果出来了，选手中只有三人没有感染，分别是杰森、米克以及苏珊大姐。所有人的脸色惨白，可又不得不接受这个结果。随即几名士兵走进来，准备带走没被感染的杰森三人。可让众人意外的是，对方居然出现在萨莎所在的隔离房内。原来这三位才是真正感染的人，上校之所以撒谎，只是为了将他们骗进隔离房间而已。其他静待死亡的选手反而迎来了生的希望，只是大多数人并未感到开心，轮番的刺激打击，他们的神经早已麻木。尤其是善良女孩梅丽十分不舍即将死亡的杰森，两人之前在木屋中经历了许多，相互之间早就暗生情愫。就在这时，房间中的警报声响起，上校跑过来告诉众人，病毒的扩散情况要比想象中严重，他们决定提前撤离基地，也不知道是真心还是假意。众人纷纷跑来和隔离的杰森几人告别。即将离开基地时，一向懦弱的苏伦突然抢下一把武器，他决定留下来陪伴杰森，就像对方从来没有抛弃自己一样。梅丽立刻上前表示支持，上校提醒二人，基地将在几分钟后永久关闭。见对方不为所动，他只好带着其他人离开基地，而苏伦和梅丽则快速冲向隔离房，扣动扳机击碎了玻璃罩。六人随即朝着基地大门跑去，可惜他们还是晚了一步，眼睁睁看着铁门关闭。众人使出了吃奶的力气，可大门却纹丝不动。米克猜测前后两扇门应该是种联动装置，只有关闭内层的保护门，外面的铁门才能打开。几乎没有任何犹豫，米克关上了内侧大门，他决定牺牲自己拯救其他队友。当内门锁死的一刹那，外侧的铁门居然真的自动打开了。逃出升天的五人没有感到庆幸，因为这是用队友的性命换来的。可让所有人感到意外的是，他们居然在丛林中再次和米克相遇，众人高兴的手舞足蹈。询问之后才得知，米克被关在基地后确实被毒气熏晕了，可他并未因此丢掉性命，醒来后便从另一处通道逃出了基地。所有人都感到困惑不已，猜测有可能是节目组的刻意安排，这样才能有足够的选手继续比赛。就当众人说起下一轮游戏何时开始时，忽然发现不远处停靠着一辆黄色巴士，也许大家的逃亡生涯即将结束。可让众人失望的是，这辆巴士早就荒废多时，开肯定是不能开了。好在车里储存了不少食物，能够得到短暂的放松，他们也不去担心体内的病毒了。也许这些都是节目组的故弄玄虚。随着米克检查归来时，突然手臂一阵剧痛，他悄悄拉开衣服，发现手臂上多了一个针眼，这很有可能是他在基地昏
风泥石中招的。米哥不敢跟任何人提及此事，就在他陷入恐慌绝望时，忽然发现丛林中藏着一艘木船，只要有了这个东西，他们就可以通过水路离开这个鬼地方，这要比翻山越岭高效无数倍。可就在这时，河面上竟然出现一艘皮划艇，众人本能地放下木船，找个地方藏好身形。小船靠岸后，三个人提着一个箱子走了过来。经历了无数坎坷，选手们的觉悟提高不少，如果条件允许，遇到的陌生人最好先行控制起来再说。不过这三个人看上去并不像坏人，他们自称勘探所的地质学家，来这里只是采集一些矿石样本，因为皮划艇损坏才不得不上岸不行。看着木盒中的奇怪石头，选手们逐渐放下戒备，感觉对方并不能产生多大威胁。杰森更是向领头者打探消息，对方在地图上指明目前所在的位置，只要沿着河流一直向下，就能遇到一个3000人口的海边小镇，眼看逃生有望，选手们的心情都很不错，为此还特意喝酒庆祝了一番。可万万没有想到，第二天醒来时，三名地质学家居然偷偷乘坐木船溜走了，逃走的机会又一次破灭。连番打击之下，众人的情绪已经处于崩溃边缘，米克和杰森相互指责，差点打了起来。谁知第二天一大早，事情再次迎来转机，这回上岸的是一批全副武装的当地土著，领头的男人自称是附近部落的族长，见杰森表现得比较戒备，他十分热情地让人奉上一杯热茶，并邀请众人去部族里做客。杰森哪里还敢轻信陌生人，试探性地表示要去河流下游的小镇，谁知族长毫不犹豫地表示会带他们一程，众人只感觉幸福来得太突然。这时候族长看似随意地问了句，你们有见过三位小偷吗？他们偷走了部族里的金矿石。杰森立刻反应过来，对方说的很有可能就是那三名地质学家，怪不得他们要急匆匆地偷船跑路。杰森刚准备撇清关系，族长手下居然找到小偷留下的破损皮艇，这下众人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。族长一口咬定杰森几人是和小偷一伙的，用枪逼迫他们交出偷走的金矿石。眼看对方的耐心即将耗尽，众人的小命危在旦夕，米克站出来承认自己和小偷是一伙的，并表示有办法找回金矿石。族长决定给大家一次机会，三位女子被关押起来充当人质，而杰森米克三人则要坐船去把矿石带回来赎人。为了保险起见，族长还派遣自己的儿子监视三人，防止他们直接跑路。关在车里的萨莎突然探出脑袋，他说苏伦的腿部受伤了，并不适合赶路，自己愿意替换对方寻找矿石。族长想了想点头答应，可苏伦却是满脸苦涩，谁都知道留下来充当人质绝对不会有好下场。车中的三位陷入极度担忧中，杰森几人真能顺利抢到金矿石吗？好在汽艇的速度比较快，没过多久便在一处浅滩发现了小偷的木船，几人迫不及待地登岸，顺着痕迹一路追踪，总算在一处空地找到了休息的小偷。谁知族长儿子居然将枪口对准了杰森几人，原来他曾经去过一次大都市，从此便迷恋上了那里的繁华，于是伙同三人里应外合偷走了族里的金矿石。杰森几人忍不住大怒，悍不畏死地冲向劫匪，如果不抢回矿石，他们的几位人质同伴都会死。看似柔弱的萨莎在生死关头爆发出强大战力，可杰森在争夺武器时不小心擦枪走火，射中了萨莎的肩膀。米克顿时怒火中烧，抢下族长儿子的武器，毫不留情地射倒两位小偷。哀嚎中的萨莎出声提醒金矿被人抢走了，杰森立刻转身朝着森林中追去，凭着迅猛的走位，他很快追上了仅剩的小偷，成功抢到混在石头中的金矿。可当杰森回去和同伴会合时，米克居然变卦了，他要带萨莎前往下游的小镇医院疗伤，况且族长的儿子都死了，再去赎人肯定没有好下场。杰森自然强烈反对，他不想抛弃任何队友。萨莎忽然来了一记闷棍，将杰森敲晕倒地，他的家里还有一个女儿，不想白白死在这里。背上矿石后，米克带着萨莎朝着下游小镇进发，每走一段路，两人必须坐下来休息一会。米克露出手臂上越来越严重的感染伤口，原来他执意要去小镇医院，有部分原因也是为了给自己治病。当两人搀扶着下坡时，萨莎一脚踩空，直接翻了下去。经过一路的重击，他的身上没有一块是完好的。米克检查完他的伤势，脸上露出悲伤神色，勒住萨莎的手臂猛地用力，他竟然要用这种方式来结束萨莎的生命，也许是为了抛下累赘，又或者是让他解脱，可能米克自己都不清楚吧。就在这时，杰森的身影缓缓出现，恰好看见刚刚发生的一幕，陷入疯狂的米克抓起身旁的猎枪，可惜里面的子弹早已耗空，于是两个男人采用了最为原始的肉搏，结局注定只有一人能活着离开。好在杰森略胜一筹，抽出螺丝刀扎进米克的胸膛，看着缓缓闭眼的米克，杰森没有感到丝毫喜悦，到底是什么让大家走向了自相残杀的地步？他只能用大喊来释放心中郁结，可更让他绝望的还在后面。当杰森带着金矿返回营地时，同伴告诉他，族长早就带着手下离开了。杰森这才反应过来，所谓的黄金矿只是一块破石头而已，一切都是族长设下的骗局。选手们犹如提线的木偶，被友谊引导着相互残杀。杰森回想起之前经历的一幕幕，从突然出现的劫匪、食人族、丧尸，再到后来的秘密实验室和当地部族，天底下哪有这么巧合的事情？而且仔细推敲之后，还能发现其中的不少破绽。杰森总算反应过来，所有的一切都是节目组刻意安排的生存游戏。另一边，还在光头上校护送下的莉亚等人，并不知道自己仍然处于游戏当中，直到车辆抵达一处隧道时。
也不知道过了多久，莉亚从昏迷中醒来，恍惚中看到有人在搬运尸体。当他和同伴再次相聚，除了同行的士兵，参赛选手只有扎辫子的德林不见了。老头子维奇说他肯定还活着，只是不知道被谁运走了。几个人忍着伤痛，沿着公路继续前行。没过多久，众人抵达一座荒废的小镇，四周的建筑都有灼烧的痕迹，看着风格很像是60年代的产物，只是整个小镇空荡荡的，看不到任何人类活动的痕迹。维奇觉得之前的车祸有些诡异，接着又莫名其妙来到这处小镇。他认为不该再次长时间逗留，可其他同伴却不这样想，失踪的德林很有可能就在附近，无论如何都得找一找。维奇大骂一声愚蠢，抛下同伴直接朝外走去。他知道附近都是广袤的无人区，必须找辆代步的车辆才能离开。莉亚和卷毛则是沿着街道四处搜索德林的痕迹，却不想一只狗出现在两人面前。毫无疑问，附近肯定还有其他人居住。不知不觉间，两人来到小镇的警局，也许这里会有一些有用的资料。果不其然，卷毛在一本日志记录上发现，1992年的4月26号，研究基地因为爆炸，造成核辐射和毒气泄漏，整个小镇不得不疏散撤离。而莉亚则是看到一位称作屠夫的通缉犯。与此同时，扎辫子的德林从昏迷中醒来，首先映入眼帘的居然是风干的残肢，而他的身体则被固定在水池中。忽然，一位身材肥硕的大汉走了过来，看向德林的眼神犹如贪婪的屠夫一般。德林只能假装昏迷不敢动弹，可当隔壁床位传来肉块劈砍的声响时，他终于忍不住惊恐哀嚎起来。可屠夫却是视若无睹，径直来到德林面前，拿起了那把血淋淋的钢锯。好在这时隔壁的痛苦呻吟再次吸引屠夫的注意力，德林趁机挣脱身上束缚，可还没来得及逃跑，屠夫又转身回来了。待对方靠近，德林腿上猛地一蹬，接着又是一记要害攻击，将屠夫踢倒在地。他则趁机撞破门窗逃出屋外，屠夫刚想追出去，却被脚下的钢管绊倒，脑袋磕到台阶晕了过去。德林没有时间庆幸，循着城里唯一的火光，居然奇迹般的和莉亚等人会合。听完德林的描述后，莉亚断定那位大汉就是警局通缉的屠夫，对方曾经是位外科医生，后来因为妻子蚕丝，精神受到刺激，屠夫开始以杀人为乐，最喜欢做的事情就是设下机关陷阱，让活人们自相残杀。众人听完后汗毛直立，心想还是尽快离开这里吧。第二天一大早，他们被汽车的轰鸣声吵醒，想不到维奇真的找到一辆汽车，而且他也没有选择抛弃同伴。一行人兴高采烈的上车，心想这回总算可以逃出升天了，正所谓乐极生悲。刚刚驶出小镇没多久，汽车突然抛锚停了下来，而前方不远处头戴防毒面具的屠夫居然朝他们扔来两枚毒气弹，几个人瞬间中招晕了过去，彻底成了砧板上的鱼肉。当维奇醒来时，发现自己和莉亚被关在海面上的铁笼中，中间有扇铁门将两人隔开。莉亚断定这是屠夫设下的逃生陷阱，因为脖子上的钥匙是他昏迷后才有的，毫无疑问这是开启铁笼的唯一方式。随着钥匙插入中间隔门的锁孔后，铁笼子不但没有开启，反而开始向着海面缓缓降落。维奇发现自己那边也有一把锁，让莉亚拿钥匙给他试试，可对方立刻反应过来，维奇打开铁笼逃走后，自己同样无法离开。老头子急得不行，甚至还要强行抢下钥匙，这下莉亚更不敢交出钥匙了。他看到维奇身下有个铁盒，说不定藏有开启中间隔门的钥匙。维奇试了试，不料盒子里装满了玻璃碎片。莉亚顿时确认了心中的猜测，要维奇拿出铁盒的钥匙来交换。见对方不肯冒险，莉亚急得猛踹中间隔门，却不想铁笼直接竖立起来。位于下方的维奇彻底慌了，只能再次将手伸入铁盒内，忍着伤痛一点点掏出玻璃片。就在铁笼临近海面时，维奇终于摸到一把钥匙。他的第一反应先是尝试打开脚下的铁门，可惜钥匙不匹配，维奇只能无奈地将其交给莉亚。女人的双手忍不住颤抖，可令人绝望的是，这把钥匙仍然无法打开中间隔门。莉亚顿时嚎啕大哭起来，眼见自己必死无疑，她只能将脖子上的钥匙交给维奇，能逃一个是一个吧。铁笼的下半部分已经进入海里，可当他拧开脚下的铁门时，中间的隔门居然也奇迹般的打开了。惊喜来得太突然，莉亚窜出水面后大口吸着空气，谁知游戏并未结束。当两人好不容易爬上平台，始作俑者屠夫居然出现在眼前。维奇随手抄起钢筋猛地冲了上去，可惜很快就被打趴下。莉亚上前缠斗时，维奇突然起身困住屠夫，莉亚则干净利索地完成最后一击。看着彻底没了动静的屠夫尸体，莉亚幡然醒悟，如果刚刚在铁笼中直接把钥匙交给维奇，他们早就顺利通关了，就像两人通力合作干掉屠夫一样。可随即他又反应过来，其他同伴跑到哪里去了。这是深渊级别的密室逃脱，四个人被困在密闭的玻璃房内，两根粗壮的铁链穿过中间铁环，手为两端分别拴在每个人的脚踝上。众人看着角落里锈迹斑斑的钢锯，难道只有锯掉自己的小腿才能逃脱吗？这时候有人看到头顶上悬挂着一把钥匙，可因为高度问题根本够不着，他们只能无助的呐喊求助。空荡荡的房间内除了一部摄像机，根本看不到任何人。更让众人绝望的是，角落里的孔洞突然开始涌出大量海水，无论怎么封堵都无济于事。扎辫子的德林看到一线生机，只要水位足够高，咱们就能拿到上方的钥匙了。可随着水位的缓缓上升，只有2米多长的铁链并不能让两端的人同时飘
漂在水上，必须得有一个人潜入水底，让另一端的同伴漂在水上呼吸，如此循环往复，才能确保四人能够活到取得钥匙的时候。起初两组人配合还算默契，可其中的小胡子因为太过紧张，根本续不上足够的空气，眼看水下的长发姐快要憋不住了，格林不停摇晃手中铁链，小胡子这才仓促潜水，让长发姐飘出水面换气。可他自己却在慌乱中被水下的铁链缠住了，同伴纷纷下来帮忙，谁知铁链越理越乱，可怜的小胡子彻底失去浮水的机会。当长发姐再次返回时，小胡子已经变成冰冷的浮尸。众人心中虽然悲痛，可还没忘记自己仍然身处险境中。德林觉得水位差不多了，在同伴的帮助下总算拿到了悬空的钥匙，他第一时间潜入水底，谢天谢地，脚上的铁环终于打开了。由于时间太过仓促，钥匙落在了锁里，长发姐连忙潜入水底寻找，可惜视线太过模糊，他和近在咫尺的钥匙擦肩而过。此时脱困的德林已经爬出隔离间，他想用铁棒击碎玻璃，说不定小胡子还能抢救一下。卷毛快速潜入水底，很快便找到钥匙，打开铁环上来换气时，他将钥匙交给长发姐，让对方赶紧下去开锁。谁知霉运缠身的长发姐因为太过紧张，居然将钥匙折断了。此时的水位已经超过铁链的长度，长发姐根本无法游出水面换气。卷毛在水下又是手掰又是牙咬，可惜根本无济于事。玻璃房外的德林几乎绝望，不停挥舞手中铁棒，直到气衰力竭，玻璃爪纹丝不动。最后两人不得不放弃拯救，眼睁睁看着长发姐逐渐停止挣扎。卷发爬出玻璃房后，悲痛的看了一眼死去的两位同伴，和德林一起离开了房间。刚刚走出大门，两人迎面撞见脱离险境的维奇和莉亚。起初跟着军队离开的选手总共六人，一天时间不到便损失两人，就连一向坚强的莉亚都差点崩溃。就在这时，海边传来汽艇马达的声音，居然是杰森带着余下的三名参赛者赶来了。莉亚觉得不可能这么巧，杰森解释说自己是被地质学家引导过来的，毫无疑问这些都是节目组故意设置的圈套，只是没想到他们如此残忍，简直不把参赛者当人看。两人说话间，一架直升机从远方呼啸而来，上面跑下来一位海警打扮的男人，他说自己正在寻找失踪儿童，并询问大家是否需要帮助。眼见逃生有望，苏珊大姐急得不行，催促众人赶紧上飞机，可莉亚却坐在原地没动，这有可能是节目组安排的另一场游戏，他决定跳出来试图打破规则。杰森的想法和他相同，可莉亚却劝他离开，那些弱鸡没了杰森可不行。于是就这样，杰森带着其余伙伴乘坐直升机离开，只有莉亚望着天空若有所思。没过多久，直升机来到另一处海边小镇，镇长大人接到消息后亲自跑来停机坪迎接。坐上大巴车的维奇谎称大家是迷路的游客，杰森干脆直接试探，表示想用手机给家里报个平安，可镇长递来的手机根本没有信号。大巴司机解释称昨天的台风刮坏了信号塔。杰森和梅丽对视一眼没有说话，维奇顺势提出要用固定电话，司机很配合地将车开到邮局，结果工作人员表示昨天的台风吹断了电缆，通信工人正在抢修，选手们心里有数，这很有可能又是一个局，否则哪有这么巧的事情。维奇还是有些不死心，吃饭时找个借口溜走，随便找个服务员打探消息，结果他的手机也无法通信。就在这时，维奇看到几个人朝着餐厅走来，他匆忙返回餐桌，这才知道来的人是小镇警长，之前直升机搜寻的失踪小孩正是他的女儿。警长显然对这件案子非常上心，认为身份不明的选手们十分可疑，没有问出想要的答案，他还特意留下副手照看众人。吃完午餐后，镇长又带着众人来到医院处理伤口，医生刚刚给杰森打完一针消炎药，后者突然全身一颤晕了过去。虽然院方的解释是过敏性休克，可选手们经历了太多欺骗，维奇觉得节目组新一轮的游戏开始了，咱们不能一直被对方带节奏，必须抛弃昏迷的杰森，连夜逃离小镇。其他选手们纷纷响应，只有杰森的女友梅丽和苏伦再次选择了留下，他们却没想到逃离小分队居然顺利无比地来到小镇港口。四人随便选择了一条货船准备从水路逃离，却不想货舱中居然还有一个人，维奇二话不说直接拿起扳手将他干翻。可就在这时，嘹亮的警笛声呼啸而来，德林瞬间跑得不见踪影，维奇则将带血的扳手塞给卷发，结果没有任何意外，虽然维奇三人被带回了警局，可卷发成了重点照顾对象。与此同时，身处医院的杰森总算从昏迷中醒来，他和女友还没来得及温存，警长便冲过来将几人带走，维奇那帮人逃跑失败，顺带把他们也连累了。唯一没有被抓的德林不知不觉逃到一间维修工厂，可惜很快就被几名凶残的工人盯上，对方正要跟他玩些刺激的游戏，忽然莉亚举着武器冲了出来，几名工人秒变怂包，相互搀扶着逃离了现场。德林有些奇怪，你怎么会突然出现的？莉亚这才缓缓说起了之前的经历。和众人分别后，莉亚再次回到了之前的码头仓库，在一间办公室中，他看到两台电脑屏幕正对着差点害死他们的铁笼和玻璃房。莉亚再次做出了心中猜测，选手们的所有遭遇全在节目组的监控当中。随后他便拿起桌边的冲锋枪，目前唯一的破局办法就是暴力摧毁一切阻碍，却不想刚刚来到这处小镇就意外遇到身处险境的德林。两人正在叙旧时，身后突然窜出来一道取枪身影，正是从码头追踪过
过来的警长副手收缴利亚的武器后，副手说出了令人震惊的话语。另一边，被维奇陷害成杀人凶手的卷毛遭到了警长的严刑逼供。对方想知道他们一伙人来自哪里，连夜逃走是不是和失踪的孩子有关。卷毛想死的心都有了，他确实不知道失踪小孩的下落，而逃离小镇的动机就更不好解释了，总不能说是为了不想玩游戏吧。面对不肯招供的卷发，警长只能先将其他人关进一间废弃商场中，什么时候有人招供了，这些人才能获得自由。众人不约而同地指责维奇太过卑鄙，自己杀人就算了，居然栽赃嫁祸给卷毛，可他却一点都不在乎，这只是节目组设置的游戏而已，卷毛不可能有生命危险。杰森有些气不过，反问道，你的孩子是否见过你的这副嘴脸？这句话戳中了维奇的痛点，当即表示讨厌跟大家共处一室，他要想办法强杀出去。而另一边的莉亚和德林主动跟着副手来到一处隐蔽公寓，两人除了震惊还是震惊，这是他们首次听到有外人提及比赛的名字。于是副手主动说起了一桩往事，去年夏天他外出巡逻时，在森林中遇到三个穿着和莉亚一样制服的人，对方自称参加了一个多人比赛节目，遭遇了许多诸如丧尸实验室等匪夷所思的事情，最后只剩他们三个还活着。可没过几天，安全局便来人将幸存的参赛者带走了。直到几个月后，当地人在森林里发现了三人中的两具尸体，他再去联系和调查安全局的人，发现他们的身份都是假冒的。莉亚的神情变得无比激动，死去的人里面有没有一位年轻女孩？副手想了想告诉他，死的是另外两人，那位背后有纹身的女孩不知所踪。莉亚不知不觉已经泪流满面，原来那个纹身女孩就是她的亲妹妹，而她参加比赛的目的就是为了找到失踪的妹妹。德林也跟着激动起来，原来莉亚从始至终都知道这是一场死亡游戏，却从没告诉其他人，否则就不会有这么多同伴枉死了。一旁的副手劝他冷静，声称自己的朋友在郊区有架飞机，可以帮助大家离开这里。此时的德林不敢相信任何人，直接对着副手开了一枪，随后便离开公寓，径直来到小镇邮局。你不是说小镇的通信断了吗？现在必须给我接通住在莫斯科的母亲电话。工作人员缩了缩脖子，居然真的开始拨打电话。没过多久，对方表示电话接通，已经转接到二号通讯室。德林心中激动，拿起话筒时才发现自己被骗了，那位工作人员已经跑出邮局并将大门反锁了。德林无力地瘫坐在地，难道人和人之间就不能真诚相待吗？此时的莉亚已经帮受伤的副手包扎好伤口，好在德林的枪法太烂，他并没有伤到要害。随即两人开车去寻找同伴，忽然对讲机里传来警长的声音，他们在邮局抓到了失踪孩子的嫌疑人，因为对方手中的冲锋枪正是和孩子一起失踪的老师用过的那把。莉亚立刻反应过来，这个被抓的嫌疑人就是德林，而身旁的副手默默掏出手枪，他知道那把武器其实是莉亚的，说不定他才是真正的嫌疑人。莉亚被迫将车停在路边，解释说那把武器是自己在屠夫工厂中捡来的，嘴巴都要说干了，副手才逐渐消除心中疑虑，并说出了飞行员好友的具体地址，让莉亚尽快开车带着队友离开。而警长已经将德林带回警局，他想知道这把冲锋枪是从哪里来的，自己的孩子藏在哪里。德林根本不知道如何解释，只能沉默以对。警长心中窝火，准备用酷刑撬开他的嘴。一旁的卷毛深知其中滋味，连忙表示自己愿意认罪。警长眼前一亮，随手打开牢笼将他推进问询室，谁知卷毛快步上前，拿起桌上的冲锋枪威胁警长赶紧放了德林。就在这时，局里的电话铃声响起，身后的下属拿起话筒，竟然是警长的孩子打来的。得知自己的女儿还活着，警长连称都是一场误会。卷毛心想哪有这么巧合的事情，直接啪啪两枪将警长和属下射倒在地。他刚准备和德林一起逃离，却被警员临死前的冷枪射中，话筒中传来女孩焦急呼唤爸爸的声音。德林刚刚跑出警局，恰好遇到准备去营救同伴的莉亚，而被困在商场中的维奇偷偷将一根钢钉握在手中，在门外的守卫靠近后直接上前就是一顿猛扎。剩余的守卫虽然也被击毙，可走火的子弹却射中了楼梯上的梅丽。杰森上前怒目而视，谁知维奇竟然将枪口对准了同伴，他觉得自己不需要团队也能活下去，还能获得游戏比赛的胜利。就在这时，莉亚拿着手枪走了进来，可维奇却无视威胁，随着一声枪响，白发老者跪倒在地，莉亚终究还是开枪了，而维奇则握着莉亚的手让他好好活下去，也许这样的结局对老人来说未尝不是一种解脱。这边的莉亚开车带着同伴连夜离开了小镇，他们找到了副手的飞行员朋友，准备乘坐飞机前往最近的城市。直到身处万里高空，大家悬着的心才放松下来。可第二天莉亚醒来时，却发现驾驶室内的飞行员不见了，想不到他们再次陷入节目组的圈套。杰森冲进驾驶室想要尝试控制飞机，可惜方向盘早就被锁死，飞机迟早都要坠毁，跳伞是唯一的出路。苏珊说她老公是名伞兵，给大家示范一遍后便第一个跳出了飞机。德林和苏伦咬咬牙紧随其后，莉亚为难地看了看杰森和梅丽，只剩一个降落伞了。杰森没有犹豫，
直接把唯一的降落伞递给梅丽，他有办法自己逃生，随即便转身回到驾驶室。梅丽的伤口还在流血，眼睛却望着男友的背影。他原本以为为他人献出生命是种虚情假意的悲情，直到今天才发现自己错了。莉亚明白了梅丽的选择，缓缓松开紧握的双手。站在舱门口的梅丽对杰森说了声你一定要活着，随后便直接跳下飞机。此时的杰森彻底懵了，没想到梅丽会选择死亡，将生的机会留给自己。莉亚跳伞前大声提醒别让梅丽白白牺牲。当他从海中窜出脑袋，发现杰森也跟着跳了下来。好在对方没有再做傻事，只是眼下的局面并不乐观。放眼望去，四周全是茫茫海水，即使有伞包充当救生圈，可是冰凉的海水迟早都会将他们冻死。不过莉亚丝毫不慌，他已经了解这场游戏的套路，只要选手存在足够价值，主办方不会放任他们死亡的。果不其然，十分钟不到，海平面上竟然出现一艘渔船，莉亚和杰森成功获救。两人爬上甲板，看到先前跳伞的三人已经在披着毯子喝着咖啡了。趁着船员离开，杰森连忙询问大家获救的过程。第一个上船的是德林，他说自己刚刚跳下来，这艘渔船就发现了自己。杰森越发坚定心中的猜测，这一切肯定不是偶然。痛失女友的他心中憋着一股戾气，现在正是爆发的时候。只见杰森逐一干翻几名船员，接着来到驾驶室劫持了船长。同伴们也被杰森的凶残吓了一跳，任由他对船长严刑逼供。你们为何会出现在这片海域？可后者的口风很紧，坚称自己一直都在附近捕鱼，遇到众人纯属偶然。随后又补了一句，自己可是你们的救命恩人。杰森心中一软，枪口顶在对方的膝盖，迟迟没有开枪。经过一番天人交战，他还是坚守住了底线，决定先去问问其他船员。没过多久，杰森从货舱中爬出来，他已经得到想要的答案。把枪交给莉亚后，他用消防斧割开船长的绳索。难道一切都是误会？谁知下一刻，杰森直接挥斧砍掉船长一根手指。原来船员已经交代了，这里不是他们的固定航线范围，而是船长下令特意开来的。眼见杰森还要继续砍手指，船长终于交代了实情，是有人雇佣他们来到这边海域的。前几天在船上装了许多监控，直到此时众人才确定之前的小镇警长、飞机空难以及现在的海上救援都是节目组安排的游戏。好在他们终于成功破局了，拆除完所有监控后，众人总算安心不少。这时候船长开始补充细节，节目组支付了一大笔报酬，让他不得透露任何有关信息。不久前收到节目组发来的坐标，这才赶过来救下众人。杰森心头一紧，节目组是如何知道大家位置的？肯定有内鬼向外界发送信息。想到这里，杰森立刻将枪口对准了同伴，要求大家脱掉衣服，他要检查是谁携带了通讯设备。众人以为杰森是在开玩笑，可看着他狰狞近乎崩溃的脸庞，只能愤怒又不甘的照做。莉亚上前一把抓住枪口，大声提醒杰森冷静些，也许这些正是节目组想要看到的。杰森颓废的坐倒在地，夜深人静的时候，他独自来到浴室，将头发刮得干干净净，也许只有这样才能褪去心中的怨念和愤慨。第二天一大早，渔船没有按照原计划，而是选择了另外一处港口靠岸，这是摆脱节目组的唯一方式。众人找到一处加油站，准备买点物资，可就在结账时，电视里播出一条新闻，杰森几人因为在小镇中杀死警员，现在成了在逃通缉犯。众人感到事情不妙，刚准备跑路，一辆警车就出现在身后，五个人十分默契，兵分三路朝着不同的方向逃离。等他们再次会合时已经深夜，几人来到一处荒废的剧院，打算在这里将就一晚。可填饱肚子后，他们再次开始互相猜忌，五人中肯定有人是内鬼。德林突然转头看向莉亚，说他从一开始就知道这是死亡游戏，但却没有告诉过任何人。莉亚解释说，他了解的其实很有限，妹妹一年前参加生存游戏后便彻底消失，直到后来从妹妹邮箱里发现了报名电话，所以他才加入了这个游戏。随后莉亚出声提醒，咱们之间已经没有信任可言，也许这就是游戏操纵者想要看到的。苏珊大姐不管这么多，她说所有人都搜过身，没有通讯器，会不会是藏在身体里的定位芯片呢？而苏伦的腿上恰好就有一道缝针的伤口，杰森觉得有这可能，打算揭开他的伤口检查。苏伦顿时有些慌了，一瘸一拐就要向外跑去，谁知一不留神摔倒在地，被钢管刺破，直接领了盒饭。所有人惊得连连后退，只有苏珊稳步上前，捡起一片玻璃划开了苏伦的小腿。没过多久，他将一块沾满鲜血的定位芯片放在扶手上，想不到这个内鬼真是苏伦。杰森的心中充满怒意，抡起枪打算将芯片砸碎，莉亚却阻止了他，留下芯片能让幕后黑手以为一切都在掌控内。随即几人找了一辆货车，悄悄回到了莫斯科。他们秘密会见的第一个人便是德林的男朋友，对方是某家知名媒体的高管，也许能帮忙曝光节目组的罪行。可男友看见德林就跟遇见鬼似的，回到他的住处打开电视，众人才明白其中缘由。电视新闻早在半个月前就报道了，生存游戏的所有参赛者和工作人员全部死于空难，烧焦的尸体经过基因对比也确认了身份信息，所有人的心顿时沉到谷底，到底得有多大势力才能一手伪造如此逼真的死亡假象？怪不得前后死了十几位参赛选手，至今都未引起任何关注。
德林希望男友在媒体上揭露节目组的罪行，只要选手们暴露在公众视野，幕后黑手就没这么容易害死大家了。可男友却是左右为难，背后的组织必然是个庞然大物，现在大家最好尽量藏起来，否则随时都有生命危险。眼看最后一丝希望破灭，德林单独找到男友。他之所以参加这档生存节目，是因为自己怀上男友的孩子，但是德林知道崇尚自由的男友不会同意和他结婚，这才打算通过逃避的方式把孩子生下来。男友听完后愧疚不已，当即表态要去找电视台的老板沟通此事。理智的莉亚觉得希望不大，她参加这档节目的目的主要还是找到失踪的妹妹。先前她在工作者营地中拷贝了节目组的往期资料，里面虽然有妹妹的采访视频，却没有任何失踪的线索。她觉得只有继续参与到比赛中，才有机会找到失踪的妹妹。这时候网页上弹出一条新闻，一名战地记者拍下了一家人被枪杀的照片，不少网友抨击拍照者见死不救。杰森的脸色瞬间阴沉下来，随即也向莉亚坦白了心中秘密。新闻中见死不救的战地记者就是杰森，那位被杀死的小女孩之前还送给他一条毛巾，可当他们一家被杀害时，杰森整个人都愣住了，根本来不及考虑去救人。事后反应过来，他便一直处于极度愧疚中，甚至以嗑药的方式来麻痹自己，连怀有身孕的妻子大出血都不知道。等他醒来后，妻子和未出世的孩子已经双双殒命，这件事令他精神彻底崩溃，于是参加了这场求生比赛。他只想在比赛中结束自己的生命。而坐在浴缸中的苏珊大姐此时正在清理腿上的伤口，原来当时确认内鬼的定位芯片并不是从苏伦小腿中取出的，想不到苏珊才是隐藏在选手中的内鬼。莉亚提出要去节目组总部看看，杰森陪他一同前往，并叮嘱留下的两位不要和外界联络。当他们抵达目的地时，发现这里早已人去楼空，门口的纪念墙上还挂着16名参赛者的照片，看着一张张熟悉的面孔，杰森和莉亚只感觉恍若隔世，若不是自己的照片还在上面，他们真有可能哭出声来，因为这一切只是节目组的欺骗手段罢了。杰森并不打算坐以待毙，他向路人借来一部手机，准备找曾经的上级寻求帮助。两人相约在一处公园里见面，可杰森等来的并不是上级，而是一个意料之外的女子。对方说你的上级不会来了，显然是提前截获了杰森的电话。而此时的杰森已经认出对方正是参赛选手中第一个死去的女子，她在持枪暴徒面前挺身而出，结果被杀。女人的假死只是为了增强游戏的真实感和选手们的恐惧，她劝杰森不要妄想和节目组作对，最明智的做法就是想办法完成这场游戏。杰森坐在椅子上久久无语，节目组简直就像鬼魅般无孔不入。而在家中等待消息的德林终于有些坐不住了，他担心母亲得知自己死亡的消息精神遭受打击，想要回家去看看对方。苏珊主动表示要陪他一同前往，可当德林来到自家门口叫了半天门始终没人回应，一旁的扫地阿姨好心提醒，这家房主因为女儿遭受意外前不久在悲痛中去世了。德林听完后身体不自主地瘫软在地，苏珊在旁一边安慰一边扶着他朝着楼梯外走去。两人刚刚离开，德林家的大门被推开，走出来的社区人员告诉身后的老太太外面没人，旁边的扫地阿姨帮忙作证，一直没人来过这里。原来不止参赛选手，就连选手家属也被套路得死死的。此时的德林还没从失去母亲的悲痛中缓过劲来，苏珊在旁不停地劝解，没曾想言多必失，他无意中提到德林母亲的名字，这让对方瞬间察觉出了不对劲。他从未在任何人面前提及过母亲，只有节目组安插的内鬼才会对选手资料了如指掌。德林想要尽可能的远离苏珊，苏珊也是急眼了，直接摊牌承认德林的母亲还活着，让他赶紧回来。幸福来得太突然，德林傻愣愣地站在原地，却不想一辆汽车疾驰而来，直接撞得他当场殒命。苏珊跑去尸体旁不停道歉，心中满是愧疚。可当莉亚独自返回住处时，苏珊就跟变了一个人似的。此时的她胜券在握，表示自己即将赢得游戏的胜利。莉亚留意到苏珊腿上的伤疤，瞬间猜到她的内鬼身份，直接挥出一记重拳，将得意忘形的苏珊打晕。临近半夜时，苏珊从昏迷中醒来，知道自己成了阶下囚，只能无奈地交代实情。苏珊原本只是一名普通的厨师，成为演员是她毕生的梦想。为了给不开眼的导演证明自己的演技，她另辟蹊径参加了死亡游戏，并依靠精湛演技成为上一届比赛的获胜者。可幸运的终点也是噩梦的起点。节目组规定，只要参赛选手还活着，就必须永无休止地参与游戏。莉亚对此并不感兴趣，她只想知道妹妹是否还活着。可苏珊却是毫不知情，提醒莉亚只要获得比赛胜利，节目组会回答她的任何问题。这个答案让莉亚十分不爽，她紧紧掐着苏珊的脖子，尽情发泄心中的憋屈和怒火，直到对方彻底没了呼吸，莉亚的情绪才稍稍平复了些。就在这时，杰森刚好从屋外赶来，看着地上的尸体和拿着枪的莉亚，一时间摸不清状况。突然桌上的电话响了起来，杰森打开免提接听，原来是德林的男友打来的，他已经联系好了媒体，邀请杰森等人去地铁站会合，准备接受专访揭发节目组的罪行。莉亚放下手枪，抱着杰森痛哭起来，他实在受够了这个游戏，16名参赛选手如今只剩下他们两个了。当杰森和莉亚来到约定的地铁站，却诡异地发现原本熙熙攘攘的人群居然消失不见，连站内的电梯都停止了运行。忽然一辆地铁缓缓驶入站台，
车厢内走下来一位熟悉的身影，居然是被丧尸撕成碎片的节目主持人杰森。两人表现得还算淡定，显然对节目组的套路早就见怪不怪，只是愤慨他们为何要害死这么多人。可主持人的回答令人意外，节目组并没有直接杀死任何人，他们都是死于相互之间的残害。至于选手之外的人员，不是死刑犯就是假死脱身的演员。杰森仔细回忆了一番，好像还真是这样。主持人依旧笑容满面，宣布是时候进入决赛了，当即打开手里的箱子，里面装着两把冰冷的手枪，毫无疑问，这是要让杰森和莉亚自相残杀，只有活下来的那位才能获得胜利。杰森不想任由节目组摆布，摇摇头选择原地不动，并劝莉亚也放弃对决。谁知主持人轻飘飘的来了句，莉亚的妹妹还活着，这让莉亚根本无从选择，她只能拿起箱子中的手枪。为了找到妹妹，她必须获得比赛的胜利。可杰森却显得异常平静，他的心其实早就死了，不想继续苟活下去，并祝福莉亚早日找到妹妹。莉亚含着泪举起手枪，一声枪响之后，倒地的竟然是莉亚。杰森不可置信地看着眼前一幕，主持人上前解释说，谁能保持本心，谁就是真正的赢家。显然莉亚做出了错误的选择，随即恭喜杰森成为最终获胜者。可杰森却是怒火中烧，捡起地上的手枪对准了主持人，你们实在太没人性了。伴随着一声枪响，杰森瞬间感觉眼前一黑，原来比赛手枪是经过特殊改装的，子弹只能从后端射出。当他再次醒来时，已经躺在医院的病床上。医生解释说，节目组的飞机失事，所有工作人员和参赛者全部遇难，只有杰森一人幸运地活了下来。不过他的脑袋受到重击，缺失了一部分记忆。随后又一位警员跑过来，交给他一份新的证件和银行卡。等杰森康复出院后，身无分文的他打算取些钱出来，谁知银行卡上的余额居然有整整100万欧元，正是节目组当初承诺的冠军奖金。屏幕上显示着一行字，恭喜你进入第二关。而在杰森身后的不远处，站着一位跟莉亚极为相似的女子，想必就是莉亚寻觅许久的妹妹了。以上就是生存游戏的全部内容。其实主角团队从参加节目的那天起，遇到的所有人和事都是主办方特意设置的游戏，包括最后出现的德林男友以及那位医生，显然都是主办方安排的。本剧最吸引人的地方在于真假难辨的层层关卡，以及绝境中充分暴露出来的人性。最后出现的第二关提示以及莉亚妹妹，显然是在给下一季做铺垫。如果想要继续收看第二季的朋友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